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顺，转个弯找景点，欢迎来到总野。这里从1912年的明治之堂总部转身成为现在的艺文聚落。园区内优美的红楼与日式招待所都是必拍的百年古迹。除了建筑，这里更有内涵，各个场馆常年举办艺术特展，还有绝对不能错过的文虾故事馆，让你走进宝岛歌王文虾老师的音乐世界。逛累了就有古迹改建的咖啡店，在历史空间里享用美食。最后旁边还有一个在地人的下午茶，传统的臭豆腐也是值得一试的。记得订阅阿顺旅游趣，一起寻找更多美食和景点哦，拜拜。